哈哈！哎呀妈呀，卡起来！蓝色队长，怎么牙去？人没色队长，那谁怎么？趁我的局吧！对，怎么喝着了？长老先生，我要起枪！哦，长着的没色。哎呀，兄弟，这不来气！哈哈哈哈哈！将军，射！这个嘛，过来洗个杯！先跟我说，你等等吧。